我们四个人花了27000。万万按我波带，万万土这么轮压。下路检的时候呢，我是没有电子烟的。可以确定的是呢，最后离开的时候，警察把电子烟放在我手上，然后拍照。我当时吓呆了。他过来问我们说钱数好了吗？然后我们才意识到要数钱，然后避开摄影机。我们四个人花了27000。万万按我不在。万万土这么轮压，เหตุที่เป็นปากเป็นเสียงของตำรวจผมถามง่ายๆภาพลักษณ์วันนี้ของประเทศเสียหายเที่ยวของประเทศไทยแต่ท่านปกป้องตัวเองเราก็ขึ้นเครื่อง就看见警察，他裤衩把门打开了，不用排队。我去，这签证5分钟就办完了。铁子们，泰国真离大谱了。铁人们太吓人了，我们刚下飞机就看见警察。哇，咱就说本来以为这警察叔叔就是带我们走下机场，结果办资料的时候他裤衩把门打开了，不用排队。我去，这签证5分钟就办完了。谢谢。这个是我们的车，这个是警车，这个是警摩托。Thank you。 铁人们，他说我可以坐警车。我这辈子第一次坐警车。